来看台北市哦，有真侪旧厝，前几天伫松江路都有大楼的泰鲁落落来，去讲到一个四岁查甫囡仔。都市更新处其实是有推出外墙发冰心，阁有结果补强的补助，也唔阁有民意代表是指出讲，最近五档哦申请通过案件才无到十件，这应该爱检讨。对外面会当看到大地泰鲁对天顶落落来，互骑脚踏车出门的祖孙仔着惊。事发地点就发生在台北市中山区松江路一个大楼，近前发生泰鲁掉下来的意外，含着四岁查甫囡仔正卡的大腿，致使乌青擦伤，是蛮恐怖的，就是怕会打到小朋友啊。走里面不走外面，对。像在等红绿灯的时候，我们也尽量不在外面等，因为现在台北市哦老房子太多了，小块的掉下来就担心了啊。民众讲老厝真多，确实烦恼泰鲁掉下来的情形发生。希望赶紧改善。明代自己讲，实际行到中山北路、林森北路、民生东路、中村路等所在，会当看到真侪大楼泰鲁要掉落来。建管处表示，若接到通报有外墙表面建材要掉落来的建筑物，会委托台北市建筑施工会现场勘查，评估损害的等级。A、B、C、D、E 五个等级。那如果你是属于 D 级跟 E 级，那就是属于危险程度，那我们就会要求所有权人一定要限期内改善，预期能会改善，我们会依建筑法规定予以裁罚6到30万。台北市今年到今已经有228件外墙泰鲁落下来的通报，134件是因为较严重的个案获列管。议员批评讲，虽然最近提悬外墙受征的补助，简化申请的程序，有关是无人要申请，最近五年才两案。烦恼过万栋的老厝，恐怕要开12万元才当翻新。我们都还是会持续的来做一些动态的调整跟检讨啦。那必要的还是会因应现实的一些民众的需求状况，再来做一些调整。更新处也进一步表示，为着提悬申请的意愿，今年提出3大精进的作为，包含过半的建物所有权人，推出代表人地当唔免成立管委会，拆掉几楼的限制。也還有提悬补助金，未来会看政策运行的情形来检讨精进。记者综合报道。